记者吴志伟台北报道，中国女星范冰冰因涉嫌逃税、贪腐及违规放贷等三大重罪，传已被捕入狱。继被中媒爆料暗黑吸金大法，在海外狂买不动产，在靠收租滚钱，又遭指为富不仁，就连《纽约时报》都发布专文表示关注，但他依旧毫无反应，消失已逾三个月。今天16/9是范冰冰37岁生日，对比过去曾许下成为人生赢家的愿望，也让人不胜唏嘘。范冰冰2015年庆生时曾许下三个生日愿望，希望在我身边所有的家人朋友可以一直平安幸福快乐，爸爸妈妈的身体要一直保持健康状态，还有就是另外范冰冰2014年底参加一场表演活动，当见到曹格老婆带着一对儿女登场时，一时感叹做女汉子实在太苦了，并期许自己10年后也能组成如此幸福的家庭，再度高喊我要做人生的赢家。2017年范冰冰在36岁生日前交往近3年男友李晨突然惊喜求婚，让她感动到喷泪点头嫁，更因此成为一段佳话。原以为离人生赢家目标不远了，没想到如今又卷入逃税风波，外界揣测他很可能会在37岁生日这天现身，令许多担心他的粉丝及媒体相当关注。范冰冰外传在37岁生日现身。资料照。